男人在工作时突然发现面前的草堆里有些奇怪的动静，于是他好奇地走了上去，结果靠近后立马就察觉到了不对劲，地上蓝色的东西令他瞬间就有种不好的预感。他俯下身子仔细一看，果然这玩意儿有点像人的手骨，他顿时就愣住了。突然那只手一把抓住了他，猛地将他往地底下拽，直至完全消失。他被拖进了一个地洞里，四周都是被啃食过的动物尸体。也在这时，不远处有一个奇怪的身影，而且正朝着他慢慢靠近。当他反应过来要逃命时，已经来不及了。由于这是当地第7起诡异的失踪案， FBI 得知后迅速介入了调查。地上那坨蓝色的物质也很快就引起了他们的注意。教授拿回了实验室分析，结果他只是微微接触了一点，整只手的神经就已经麻痹无法动弹，也就是说这是一种罕见的强效麻醉剂。但更令人意外的是，教授在其中的成分里竟然检测到了人类的 DNA。 If we've stumbled upon a mutant, 相比于这种无法解释的线索，他们还发现了个不易察觉的现象。从当地警署调来的7起案件的相关资料中，发现有个名叫休斯的医生，每次案发后都会跑到受害者家里慰问，无事不登三宝殿。休斯的行为尤为的可疑，于是他们立刻登门调查。休斯也十分配合他们的工作，只是奥利维亚刚踏入房门，就听到了一阵急促的呼吸声。虽不清楚声音是从哪里传过来的，但可以肯定的是，房子里绝对还有其他人。 Excuse me, is there someone else in this house? No. There's someone else in this house. Did you hear that? Keep him busy. 奥利维亚循声而去，锁定了声源就在这扇门后。映入眼帘的货架却令他瞬间傻眼了，分神之际也险些酿成大祸。 Oh, Peter! Oh my God! Peter, oh my God! I'm so sorry. I thought I heard something. I thought I heard someone. 奥利维亚的状态不宜继续行动，他们只好先把休斯带回去审问。先前决定调查他，是因为他每次都在案发后拜访受害者家属，这令他们从中感到些许猫腻。但休斯却给了一个合理的解释。 I hardly knew either of them, but I thought I could help them. I thought I could comfort them. I lost my wife and my son 17 years ago. She died, giving birth to him. He was mine. For 5 minutes, I had a son. I could never hurt these people. 休斯用他自己更加悲惨的经历去帮助受害者，减轻失去亲人的痛苦。只是人非圣贤，奥利维亚不相信也不反对他给出的辩解。但先前发现的蓝色物质里检测到人类的 DNA， 他们需要抽取休斯的血液样本，以便排查他的嫌疑。结果一直以来都十分配合的休斯却当场拒绝了他们的请求。 Am I under arrest? Not presently. Then no. You don't have my permission. 休斯态度的突然转变，令他们很难不怀疑他和这起命案有关。 I'll get a warrant to take his blood. Have Olivia hold him for 24 hours. 那么休斯到底与这次的案件有何牵连？而在地洞里出现的不明生物又是什么？大家好，我是差一点就100万粉丝的郑钧，本期为大家带来的是危机边缘的第21期解读。鉴于休斯反常的举动， FBI 有权扣押嫌疑人24小时。在这个期间，他们除了申请强制抽血令以外，还派人去他家重新搜查了一遍。其中有本圣经格外吸引 FBI 的关注，里面夹着一张关于休斯妻子难产的新闻，但背后还有一句话：不要责怪自己。这句自我安慰反而像是一种逃避良心谴责的自我说服，所以他们断定休斯妻儿的死另有隐情。 Hughes may have killed his wife and child 17 years ago. Finally, some good news. I assume we can dig them up. I haven't any bodies to examine. 7 missing persons, no bodies. All right, I'll get an exhumation order. 先前休斯用妻儿的死建立起的形象，与如今拼凑的线索截然不同。当所有的目光都聚焦到他妻儿的棺材上时，也只有惊扰死者的安宁才能一探究竟了。但令人没想到的是，休斯儿子的棺材里竟空无一人，而且棺材底部还有一个洞，就像是有东西钻出去了一样。而坟墓内还有一条深不见底的狭小隧道，也格外可疑。这诡异的现象也就只能从休斯的身上得到答案了。只可惜他们来到拘留室时，休斯早已经用灯管上的铁丝结束了自己的生命，这下子死无对证，也足以说明休斯妻儿的死并非表面那样简单。果然，沃尔特对尸体进行分析时，发现了个匪夷所思的真相。 Scarring to the joints, butterfly lesions to the face. Systemic lupus erythematosus, a very advanced case. Lupus. Which means what?
红斑狼疮简单来说就是自身的免疫系统杀疯了，它无论是细菌、病毒还是自身细胞，都逃不过它的无差别攻击，从而会引起感冒发烧的反复。但这里最重要的一点是，患上红斑狼疮几乎不可能孕育后代，因为患病时会导致免疫系统的混乱，胎儿绝不可能保住。但问题是，他们确实生了一个儿子。 He was somehow able to give birth to a son, Who, from all appearances, then burrowed his way out of his casket. 本不可能诞生的男婴和尸体的离奇失踪，种种迹象都表明休斯的儿子有问题。为了印证这个猜想，沃尔特专门做了一项检测。休斯妻子的体内还存在胎盘组织，沃尔特拿它进行了 DNA 检测，却得到了个难以置信的结果。 Walter, according to this, Hughes's baby wasn't entirely human. DNA 检测报告里发现了蝎子的动物基因，这种生物具备惊人的恢复力，也就解释得通。休斯妻子明明患有红斑狼疮，却仍旧可以生下一个男婴，而最开始发现的那种蓝色的物质，也和蝎子使用毒素攻击猎物异曲同工。这下子基本可以断定，休斯为了保下胎儿，擅自使用了基因改造技术。 Hughes's baby, he altered it inside the womb so that it could survive its mother's lupus. Okay, that is sick. That is brilliant. He's created a super baby. 所有的线索都聚焦到了那具失踪的男婴尸体，但休斯不惜用性命守住的秘密，真相或许并没有那么简单。奥利维亚两人又一次来到休斯家搜查，上一次匆匆忙忙并没有关注到他家的地下室，这里有个深不见底的暗室。稍微把洞口扩大了一点，奥利维亚就探了进去查看，里面除了动物的骸骨，竟然还有一些失踪人员的尸体。毫无疑问，真相就藏在里面。可他正要喊皮特过来查看，意外却发生了。皮特也顾不上那么多，猛地就扑了上去，捡起地上的骨刺，直接就贯穿这个怪物的胸膛。对方吃痛后就想要挖洞逃离这里，看来棺材里的窟窿和坟墓内那条地道都是他的杰作。只可惜这次挖通的地洞上面恰好停着警车，他就这么被硬生生的塞了回去，直接就压死了。而他也正是休斯通过基因改造技术想要保住的儿子。之后他们在现场发现了大量的陷阱，也足以证明17年间休斯都在提防任何人发现自己的儿子，哪怕他已经成为了怪物。这不禁让奥利维亚联想到自己的失忆，他清楚他丢掉了一些至关重要的信息，也许是当时的自己为了安全主动选择了遗忘。 I'm just not sure you have much of a choice here, Olivia. If Walter was correct about you going to that other universe, then whatever secrets you learned might be worth remembering. Another universe. I never thought that I would ever hear you utter those words with a straight face. You've come a long way, Charlie Francis. Well, whatever it is, we'll deal with it together. I'll help you remember. I know you will. 上期视频的结尾也有提到，真正的查理已经被变形人所代替，但目前奥利维亚并不知情。而变形人在确认自己的身份没有暴露后，再次来到打字机前，向上面汇报奥利维亚的情况。这次得到的回复是，如果他自己想不起来，就想办法让他想起来。与此同时，奥利维亚回到了家，洗去身上的疲惫，他却突然发现自己可以清晰地听到一些细微的声音，就连苍蝇爬行的脚步他都能听得一清二楚。这也是为什么奥利维亚能在休斯家里听到一阵急促的呼吸声，他出现了超乎常人的听觉，但检查却并没有发现什么不妥。对于他现在的情况，其实妮娜早有预料，只是他所脱口而出的事情，奥利维亚完全就听不懂。 You've been through quite an ordeal, Olivia. One of many lately. To overlook it would be a mistake. 他将一个地址和人名交给他，那里有奥利维亚想要的答案。他随即就按地址找了过去，但这里是一个保龄球室，和他想象中的隐秘场所截然不同。他此行是来找一个名叫山姆的人，却被告知山姆早就离开了。本以为白跑一趟，奥利维亚正要离开，前台却突然叫住了他。 That's it? Excuse me? You're giving up? I tell you he met a girl and moved away and you're just gonna give up? You're Sam. Nina Sharp said you'd be coming by. Have the headaches started yet? No. They will. What are you, size 8?